陈松，陈松，动算，动算。左边打完招呼换右边，总统蔡英文和陈志忠大进场，气氛很嗨，两人连感信义万华两场妙口开讲。总统一开口先夸大家素质高，我刚才一直回头看看有人在度孤我。那陈志忠问你们的时候回答的声音都很大声，公民的素质真的很棒，你们很棒，拍拍手。面对蒋万安，黄珊珊猛攻疫情期间卫福部官员一句万华破口，让在地民众炸锅。选战倒数，陈志忠请跑12行政区速度回访万华，向市民喊话。好，我这个指挥官嘛，这个高八通纲啊，来对拢波波行过来，都是非常辛苦，跟万华的朋友一直都站在一起。有心的人的调查被他扭曲，我讲这实在是就不应该，我绝对不温存这种代志发生。在所有的市政上面，都需要这样的一个领导人，信赖就重要呀。只要他产生信赖以后，我们很多事情才可以做。总统挂保证，指挥官当得好，市政也能顾得好。绿营北北基桃大串联，扩大首都圈。蒋万的公民郭兆共轨，以郭兆共轨1280是干降价的策略，降价是其中的手段，其中之一。第一个是要扩大首都的生活圈。我们把北北基桃把它四个都弄起来的话，变成一个首都圈的大都会区，就有1000万的人口。最基站的两个都会区，一个就是台北，一个就是桃园。安喜，我搁15分钟，还是无啊？啊，就搁变成1分钟啊！想讲的政策很多，但时间就是不够。陈时中最大目标要把绿营万华流失的选票一票一票拉回。三立新闻李维婷、魏文轩 SNS 小组台北报道。